哎，你要干嘛？打拳击吗？不打不打。哎，史蒂夫，你在干嘛？你不要了吧，钻石给我呀。哎，兄弟，钻石够用就行了，要那么多干嘛？你看，是钻石怪，我们快跑。哎呀，兄弟，快点快点，惹住他了，快点，这能行吗？我去，你什么时候能在熔岩上奔跑啊？太牛了，史蒂夫。兄弟，我这是在熔岩上游泳，不是奔跑，分轻点。我们安全了，可以了。哎呀，钻石怪，大型钻石怪。兄弟兄弟，来来来，怎么了史蒂夫，又要玩什么？你看见我做的装置了吗？看见了。把开关打开，你爬上去，然后放一个铁针。好的好的。史蒂夫也不知道搞什么，放哪里啊？放到前面。我知道了，一会儿我收回活塞，铁针会掉下来。你怎么站到下边了？把活塞收回去吧，兄弟。你让我收的？什么情况啊？我以为你会被砸扁，但是那个铁针为什么会长腿啊？兄弟，没想到吧，那个可是我的铁针宝宝，你要不要？有门不进就是玩儿。哎，打开了，又关了，我又打开了，又关了。打开，关上，再打开，再关上，不打开，关上，打开，关上，打开，关上。你他妈的是找事不是？这个门成精了，他要打我。兄弟们，今天我们要过河去。哎，那是什么？怎么来了一只鱿鱼啊？你要干嘛？这是我的船。它怎么转起来了？哇，越转越快了。我去，它变成涡轮鱿鱼发动机了，这速度简直太快了，不出几秒钟我肯定到对岸。怎么刹车呀？你能不能慢点啊？我控制不住了。小伙伴们，出门在外还是要控制好车速啊。就剩两个了，走，史蒂夫。史蒂夫，你怎么比我先进来了？兄弟兄弟，看我一箭搞定。你射的是什么？我没看错吧？你刚才射的是仙人掌？是呀，兄弟，仙人掌刺儿多，杀伤力强啊。干嘛干嘛？不打不打。你看你长得比我壮多了，我才不跟你打呢。打赢了还好说，这是我的地盘，但是打输了怎么办呢？你一个外来世界的，PK 了我的世界。不打，坚决不打，谁说都不好使，赶紧回去吧。